这是有史以来最压抑窒息的克苏鲁悬疑故事，这是一场颠覆现实认知的心理博弈和诡计。永生与知识不是神赐予的进化赐福，而是一场精心策划的猎杀阴谋，因为那暗夜中的呢喃就在你的耳旁。大家好，我是老周啊。克苏鲁全新单元故事的第二期来了，请准备好你的碗筷吧，开始咱们今天的三只大餐。 Let's go。 阴风阵阵，侵袭而来的未知恐惧吞噬了整片荒野。一位近乎癫狂的学者凭借最后一次理智亮相，跑出了那座令他陷入无尽疯狂的恐怖地狱——艾克利农场。从学者胆颤的呢喃中得知，整座农场一片狼藉，艾克利的房间内满是弹孔，四下一片死寂，没有任何生机乃至人活动的迹象。而离奇的是，农场主艾克利与摆放在书房里的恐怖原钢机器一同神秘地消失了踪影，在周围祥和的环境映衬下显得异常诡异。没人能想象学者在这段时间内究竟看到了何种恐怖景象，经历了何种诡谲之事。只有他抢过汽车飞驰逃离这片惊悚地带的身影，顺便夹带着那份恐惧继续蔓延在整片荒野上。学者名叫阿尔伯特·维尔马斯，现任阿卡姆·密斯卡托尼克大学教师一职，同时他还是一名热衷研究新英格兰地区民间传说的民俗学者。正是因为这层身份使他陷入那场惊悚事件。这一切的恐怖来源起始于1927年11月发生在福蒙特州的那场大洪水。当洪水退去不久后，报纸上纷纷刊登出了一些离奇故事。某些人声称在洪水泛滥的河流中目击到了一些奇特的漂浮物，在当地掀起了一阵舆论恐慌。维尔马斯虽然说是一名狂热的民俗学者，但对于此等未有依据粗制滥造的猎奇新闻表示了嗤之以鼻，这多半是报社的财富密码，真正离奇事件还需亲眼所见，以身试险的去经历一番，这才配得上传奇调查员的身份呢。虽然说维尔马斯对此类报道很是不屑，但在媒体炮轰式的信息轰炸之下，他也陷入了真相定律，开始对这些猎奇新闻进行详细研究。在所有报告中，不同区域的目击者们阐述的内容竟然是出奇一致，那些漂浮物绝非是人类的尸体，他们认为那些是某些超乎常理存在的生命有机体。这些生物身长大约5英尺，全身呈现出粉红色，有如甲胶类生物一般的躯体上长着数对巨大的仿佛是背鳍或者翼膜一般的器官，以及数组节肢类的组织。而在原本应该是头部的位置上却长着一颗结构复杂的椭球体，在其之上还覆盖着大量短小的触须，这简直不像是地球上任何生物的形体，让人顿时感到恐惧和作呕。更有目击者表示，他们曾目睹过此类生物的活体，他们曾看见有一定数量的此类生物组成了一支有序的编队，沿着林地的河滩浅水处涉水前行，甚至还有借着夜色凌空飞行的。这些报告既详细又真实，着实让人后脊发凉。但作为传奇调查员的维尔马斯却有着不同见解，他根据自己丰富的民俗调查经验推测，这一定是这片区域的居民长期深受古老传说的毒害而造成的结果。通过自行脑补，将被冲刷至河岸中的破败人体尸块错认为了神秘的猎奇生物。毕竟那些流传至今的古老传说一再表示，在福蒙特州的深山内藏匿着未知的可怕生物，这些生物起初十分排斥与人类接触，一旦有人类进入他们的隐秘地，他们便会做出应对机制，这也就造成了每年有不少居民在山间离奇失踪的案件发生。由此一些神秘偏僻的林地逐渐被人们视为了禁忌之地。而近代的记载则表明了该生物对于人类活动的好奇，开始逐步扩充活动范围，甚至在人类世界建立了秘密前哨。而在福蒙特州时有怪异之事发生，人们常常会在密林中听见某些模仿人类说话的嗡嗡声，向他们提出惊异的提议。更加诡异的是，定居于密林之中的居民都会在生命的某一时段发生一次精神上的转变，变得令人极为憎恶，仿佛是灵魂被夺舍了一般。目击者断言，这些隐居者一定是将灵魂与那些生物做的交易。所有的印第安神话一致认为，他们并不是这颗星球上的生物。根据维尔马斯调查整理，彭纳库人的传说似乎揭露了他们的真实身份。这些有意者来自宇宙的大熊座，他们自外界而来，在地球设立前哨进行采矿，
并将物质运回北方天际的木星。人们将这种天外异族称作为弥格。各种信息的收集分析让河流浮尸事件变得异常真实，但威尔马斯却依旧坚持己见，坚信这仅仅是一场由古老传说迷信酿造的乌龙事件。他甚至与同号进行了一番激烈的辩论争议，辩证双方各抒己见，各有道理。而这场激烈的争论随后还以书信形式登上了阿卡姆广告人，引起了极大反响，以至于威尔马斯声明远扬至他从未去过的福蒙特州。也就在1928年这个春天，一场突如其来的邂逅将彻底颠覆威尔马斯的现实认知，打破他对现有的观念的肯定，将他彻底引入那恐惧的未知漩涡。就在河流浮尸事件开始沉寂之时，威尔马斯收到了一封来自亨利·艾克利寄来的挑战信，正是这封信将他引入到那片呢喃着低语的土地。一向思维敏捷的威尔马斯对艾克利的身份以及书中内容产生了浓厚兴趣，经过多方打听，他了解到艾克利出身于当地一个历史悠久的名望家族，这个家族遍布能人才干，而艾克利则是家族里最后一位留守在故乡的代表。他既是福蒙特州立大学的著名学者，同时也在数学、科学、民俗传说等领域颇有造诣，这家伙简直是 buff 叠满，威尔马斯都得大呼这简直就是世界上另外一个我啊。正是艾克利的多重专业身份让威尔马斯重视起了这位挑战者。起初他们只是通过书信对河流浮尸事件进行思想观念的争辩和碰撞，双方是针锋相对，不分输赢。直到艾克利向他寄来了一些实物证据，并声称自己能够证实那些藏匿于密林深处的可怕生物的存在以及河流浮尸事件的真实性，因为他真实遇见了那些生物。他不仅听见了密林中传出来不可描述的可怕声音，还在他家的附近更是出现了他们的脚印。艾克利用留声机记录下了这些恐怖的声音，这正是最好的证据。通过他的调查，神秘生物的真实身份又进一步被揭开。这些生物来自另外一个星球，他们不仅能在星际空间存活，还能够进行穿越。他们的异魔能利用某种方法反作用于以太，使他们能够在星际空间飞行。他们能够轻而易举地征服地球，人类在他们眼中如同蝼蚁一般，因此他们根本不在意人类是否会发动战争，他们只在乎地球存在的矿产资源，而他们正是弥格。随着二人书信的愈发频繁，艾克利的恐惧神情也从字里行间向威尔马斯袭来。艾克利胆颤地写道，由于他将一颗刻有着某种神秘文字的黑石带回家后，一切都发生了改变。他发现了米格太多的秘密，他们很快就会将他从这个世界上彻底抹除。他会把录音以及黑石和照片寄给威尔马斯，以证明他所言非虚，并且警告威尔马斯，在探查一切真相之后，必须将此事守口如瓶，切勿向外宣扬，以免引来杀身之祸。也许在他还未遭受到不测之前，威尔马斯可以从米斯卡杜尼克大学借出死灵之书，帮助他破解黑石的奥秘。读过艾克利的书信之后，威尔马斯陷入了深深的恐惧之中。倘若艾克利所言为实，那也就说明了在地球之上除了人类之外一直暗藏着那来自宇宙之间的未知恐惧。他所拜读过的那本亵渎禁书死灵之书，其中所记载的外神古神都是真实存在的。威尔马斯不敢相信，也无法相信，一旦他接受这项事实，他的认知也将彻底改变。为此他很快向艾克利寄回了书信，希望他能够给予更加实质的描述和证据。很快威尔马斯怀着胆颤的心理收到回信，这次艾克利向他寄来了更多突破性的证据，一些离奇场景和事物的照片。通过对这些离奇照片的逐一辨别，威尔马斯越是深入分析就愈发觉得毛骨悚然。经过他的专业判断，那些爪印、黑石建筑等等照片均为真实记录，这不仅彻底击溃了他的论点，更将那个可怕的事实再一次烙进了他的脑海里。那潜伏于喜马拉雅山脉和密林之中的外星生物米格是真实存在的，并且他们此刻正在福蒙特州进行着某种秘密行动。自此之后，深受双重打击的威尔马斯对反对自己观点的声音不再回应，但他依旧和艾克利保持着书信交流，只是中途艾克利的书信会偶尔丢失，但这并不影响他们沟通。随后在6月底，那张留声机的录音唱片也寄了过来，
由于两人多次的信件丢失，让艾克利起了疑心。他坚信他们已经被米格的傀儡所监视，因此他不再相信他家乡以北的铁路邮寄支线，任何信件都将由他亲自驾车去另外一个站点邮寄。而这张唱片是艾克利于1915年5月在一个封闭的山洞口录下来的。与以往密林中传出的恐怖声音不同，唱片记录的声音更像是一种仪式，其中夹杂着一丝人类的声音和一种应当被诅咒的嗡嗡声，听似无序，实则却另有深意。由于艾克利当时离仪式现场太远，以及录音设备频发状况，这段录音内容并不完整。艾克利破解了其中部分内容，并且记录在抄本之上。威尔马斯一边反复听着录音，一边对比着抄本，这才透析了这份诡异录音的可怕内容。录音中记载着一段邪恶的祷告，两种未知的声音不停地呐喊着：克苏鲁、萨托古亚、沙布尼古拉斯、阿萨托斯、尤格斯、纳亚拉托提普的名讳，他们究竟在举行着何种的恐怖仪式，又是出于何种目的要向众神发出祷告呢？这声声入耳的名讳让威尔马斯再次陷入了阅读死灵之书时被未知恐惧支配的阴影，他是再也无法忘去这段声音了，以至于在当下他还隐隐地感觉到无尽的畏惧，即使所有人都认为那只是一段粗劣的伪造录音罢了。威尔马斯与艾克利针对录音的研究出席了达成共识，他们从录音中透析出这群生物在古早之前就出于某种目的就已经和一部分人类形成了同盟。而对于黑石的研究，艾克利一直无所突破。通过他细致的观察，他发现在他家的周围早已经遍布了米格的眼线，甚至在上次邮寄录音的途中就一度遭到了秘密跟踪，因此黑石必须由他来秘密的寄出。很快现实证实了一切，艾克利的担忧是正确的，威尔马斯寄出的另外一封信又失踪了，艾克利也变得愈发的焦躁。无论是他家的狗在深夜里频繁咆哮，还是农舍庭院后方泥土里出现新鲜的爪印，这都表明了米格已经开始悄然向他入侵了。更加诡异的是，艾克利寄出的黑石也离奇的消失了踪影。邮局和运输站点均表示从未收到过邮寄给威尔马斯的包裹。通过站点调查，次日运输员向威尔马斯报告，在运输途中确实遭到了一个说话发出嗡嗡声的农夫的拦截，包裹极有可能就是在那时丢失的。一切正如艾克利预感一样，危险正在全面袭来。米格为何会迟迟才做出行动呢？他们的真正目的只是为了销毁暴露的痕迹吗？真相也许就在福蒙特州的密林之中。黑石丢失的数日后，艾克利向威尔马斯发来了几封寄信，胆颤地描述了在他身边危险开始接踵而至，米格似乎就潜伏在他家附近，某些来访者更是狂躁地向他家的农舍发动了一场枪战，将他的农场射成了筛子，并且残忍地杀害了他的三只看门狗，这让艾克利极为害怕。他匆忙拨通电话预定了新的看门狗，却被切断了通信。在恐惧幽暗的深夜，农场四周不时发出嗡嗡声以及未知的打斗声，子弹不定时地射向他的房内。他不仅发现了各种爪印和鞋印，更在农场发现了血迹和绿色的作呕粘液。艾克利就像被堵在了危险的泥沼之中，孤立无援，坐以待毙地等待着死亡和恐惧一步步地将他侵蚀。而在威尔马斯这边，更有人冒充艾克利向他发来了破坏他与艾克利联系的信。威尔马斯对艾克利的处境十分担忧，接连书信表示自己愿意前往农场和艾克利一同抵御未知的侵袭，并且提议应该向有关当局寻求救援，或者让艾克利赶紧搬离农场。但是这一切已经太迟了，艾克利不仅肉体被困在农场，就连灵魂也无法脱离这片邪秽地带。他接受了自己的命运，决定坚守在农场里，借用特殊手段吓跑这群作呕的生物，或者利用毒气同归于尽。不久后，威尔马斯再次收到了他的来信，信中表示他在一条狗的帮助下逮住了一只未知生物，他试图将他的尸体保留并且拍照寄给威尔马斯，可是由于该生物的特殊的肉体构成，不出几小时尸体就凭空分解了，照片中也是空无一物。他已经做好了誓死反抗的觉悟，如果一周之后威尔马斯还未收到他的回信，威尔马斯就必须将录音盘摧毁，并将他的死讯转告于他的儿子，同时将这一切藏匿于心。也许只有这样才能让他减轻罪恶感，
毕竟是他将维尔玛斯拖进这场恐怖的猎杀之中。就在维尔玛斯以为这一切就将以此结束之时，他再次收到了艾克利的信件。和以往不同，这次信件并非手写的，而是打印出来的，并且风格和以往大相径庭。艾克利就像变了一个人，开始向维尔玛斯发出了洗脑式的邀请，希望他能够前往农场一聚，一同分享他获得的全新知识。他表示，之前的一切离奇事件都是真的，唯一错误的观点就在于他误解了米格的意图。现在他们交流得相当愉快，他不仅获得了知识上的位面升华，更不会感到恐惧和无措。在不久后，他将向米格申请去外层空间进行一次星际旅行。他的言语间充满了对米格一族的崇拜和盲目。在书信中，他就像化身为了米格中的一员一样，详细描述着米格一族的起源、科技以及历史，并再次向威尔玛斯发出邀请，希望他能够带上录音唱片、照片以及这段时间内的往来书信，赶往农场，与他一同完成这件离奇之事的梳理。这突如其来的巨大转变看似真诚以待，却处处暗藏着诱导和套路。艾克利在这段时间内究竟经历了何种变故，会在一天之内发生如此颠覆的变化呢？他的话真的可信吗？还是说这是一场全新的猎杀骗局呢？维尔玛斯对这封信一度是产生了怀疑，但在艾克利抛出的全新领域知识的诱惑下，身为学者的他终究还是没能抵挡住探索宇宙真理的诱惑。对知识的渴望与好奇战胜了恐惧，他整理好唱片等物品，踏上了前往那片诡异的福蒙特州的密林。经过一番严格保密的周转行车，维尔玛斯成功抵达了福蒙特州。艾克利贴心地为他准备了专车接送前往农场。从司机口中得知，艾克利染上了某种哮喘，以至于不能暴露在户外的空气之下，但这并不妨碍他们的面基交流。一路上，随着汽车愈发的远离城镇，驶向偏远的未知地带，威尔玛斯的内心就越发紧张，那股沉寂的恐惧感再次苏醒。随着汽车离农场越来越近，这种恐惧的情绪就更加激烈。直到他抵达农场，这股恐惧直接冲破了他的颅顶，促使他愣在了原地。直到司机向他传来了艾克利的回话，艾克利表示自己很高兴威尔玛斯能够前来赴约，但由于他疾病缠身，接连着高烧不退，让他对光亮异常敏感，导致双脚异常肿胀，已经无法正常行走，他只能在无光的暗室内进行知识讨论。司机走后，威尔玛斯按照艾克利的交代指示走进了这座异常死寂的诡异农场。虽然说是农场，可在途中却从未听见任何牲口的叫声，甚至就连看门的狗的踪影都消失得干干净净，四下弥漫着阵阵恶臭。一股无名的恐惧感从威尔玛斯的背后袭来，让他意识到必须赶紧逃离这里，可他的脚却不听使唤，径直地走向农场深处。走进农场内部，威尔玛斯推开了一扇怪异的白色大门，在后房内的黑暗处，他终于见到了艾克利。他面如死灰，毫无生气，就像是灵魂被夺舍的丧尸一般，他病得实在是太重了。艾克利见到威尔玛斯很是高兴，一番客套过后，他为威尔玛斯安排好住宿，并让他拿出录音唱片、照片以及书信。待他状态有所好转，他们再进行详细讨论。接着他在那黑暗的角落不停歇地继续轻声呢喃着。从这令人憎恶的呢喃中可得知，艾克利正在介绍着米格一族生存的尤格斯井以及在地球内部的地下世界。他一边解释着宇宙空间的万物真理，一边揭露着外神和古神们掩盖的真相，诸如克苏鲁的起源、廷达罗斯猎犬的本质、众蛇神之父伊格的象征等等。此刻艾克利就像是一本活着的死灵之书，这一切都超脱了威尔玛斯的认知范畴，以致他差点就步入疯狂。而更加令人惊叹的是，艾克利还宣称他即将与米格进行一次太空的旅行。因为其不具备能够穿越以太的翼魔，所以说艾克利必须通过特殊手段才能遨游宇宙，那就是通过米格高超的科技技术将他的大脑从活体中取出，并且保持大脑之后仍能继续存活。而大脑则会被装进一罐由尤格斯星金属物质打造的圆缸之中，该圆缸机器具备隔绝以太的作用，因此只要米格带着圆缸遨游于宇宙星际之间，那他就可以完成一趟突破人类历史的宇宙之旅了。未等维尔玛斯从他语出惊人的发言中缓过神来，
艾克里苍白的手指指向了房间中那藏于黑暗的高大架子。威尔玛斯朝架子上望去，差点被吓得魂归天际。那架子上竟然整齐地摆放着一排金属圆缸，内部皆装有着未知大脑。在艾克利恐怖的呢喃声中介绍着，这些缸中之脑有的是被米格选召的人类，有的则是来自地球之外的生物。接着在一道无法抗拒的呢喃指令之下，威尔玛斯接通了另一个圆缸之脑的电极。很快房间内传来了更加令人胆寒的呢喃低语，缸中之脑催促着威尔玛斯，让他快同艾克利一同加入这未知的星际旅行吧。米格的高超技术在取出你大脑同时不会让你感受到一丝痛苦，当大脑进入缸中，你也就如同获得了永生。只要缸中一直存有着维持大脑活性的液体，你的精神和意识将突破时间维度继续存在着。没有什么能比作为一颗缸中之脑更加正确的选择了。欢迎你和艾克利一同加入我们不久之后的星际旅行。面对缸中之脑的邀请发言，威尔玛斯的善知开始逐渐崩塌。他不确定这一切是否是真实的，那份来自暗夜的呢喃则彻底击溃了他的心理防线。他对科学的热情已经完全消散在恐惧和憎恶之中了。现在唯一能让他摆脱魔爪的出路，那就是赶紧逃离这片邪祟之地。结束与缸中之脑和艾克利的谈话，返回房间入寝后，威尔玛斯陷入了昏睡，噩梦开始侵扰而来。一阵又一阵恐怖的暗夜呢喃将他从梦中惊醒。他惊醒地听见在书房之中有几个诡异的声音正在进行争论，很明显其中一个嗡嗡声那正是米格，而那阵机械呢喃则是缸中之脑。另外还有两个人类的声音，其中一个正是当初接送他的司机，他们似乎正在密谋着某种诡计。这一切并没有表象中展现的那般祥和，也许性情大变的艾克利只是引诱威尔玛斯带着录音等证据前来农场的诱饵，而他们的目的是要一箭双雕，同时消灭两个洞察他们秘密的危险存在。而在威尔玛斯的阁楼之下，不时发出了稀稀疏疏的嗡嗡声。很显然，在艾克利的房内已经聚集了大量的米格，他们正在进行着某种亵渎仪式。威尔玛斯顿感危险将至，他不管米格进入何种手段彻底改变了艾克利，但此刻他必须唤醒艾克利，带他一同逃离农场。一番在黑暗之中的紧张摸索，威尔玛斯拿起转轮手枪，借助手电微弱的光亮在书房中寻找着艾克利的身影。但是诡异的是，艾克利不知去向，而在他之前坐过的安乐椅上则散发出了阵阵恶臭。离开这片区域，臭味就会减弱，这引起了威尔玛斯的极大注意。当他顺着光柱看向椅子上艾克利穿过的晨袍，三个不起眼的物件顿时让他头皮都炸了。只见这三个物件之上配置着精巧的金属夹子，以便让它们能够轻易附着在某些生物的身上。它们的质地很像蜡制品，单独观看并不会让人有所不适，但将它们组合在一起，那迎面而来的恐怖冲击感将击溃任何一个人的神经。那正是艾克利的面孔和双手啊！威尔玛斯被这一恐惧暴击吓得彻底丧失理智，他仓狂地冲出农舍，跌跌撞撞地跑向小木棚，抢走了艾克利的汽车，朝那座布满着污秽邪祟恐怖传说的密林荒野之外疾驰逃窜。不久之后，当治安官接到威尔玛斯举报赶到艾克利农场时，此地早已经人去楼空，这里没有任何威尔玛斯所描述的离奇事物以及痕迹。所有人都认为这要么是他做了一场噩梦，要么就是他找到的全新流量密码。总之没有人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但这一切只有威尔玛斯内心明白真实与否，因为那一晚的可怕经历至今仍不时地压榨着他仅剩的善知。也许在某个偏僻的密林深处，一场由米格发起的阴谋还在继续上演着。好的铁友们，咱们本期的科苏鲁故事暗夜呢喃就结束了。我在这想问一下大家，如果给大家这么一个永生的机会，你会愿意吗？虽然说可以看到无尽的知识和离奇的事件，但只作为一颗大脑也未免太残酷了。这让我想到三体中的云天明啊，谁知道米格会对这些脑子做出什么不可描述的事情来呢？不过总的来说，暗夜呢喃是一篇十分精彩的恐怖悬疑之作。原著通过第一视角进行了详细的心理转变和刻画，各种伏笔和埋线将悬疑感拉满，恐惧的同时还让你有一丝好奇。
老叔也将这个中篇小说进行了一个风格的转化与精炼，还希望替你们看得开心啊，多多一键三连，让新节目走得更远。我现在就在你的耳边暗夜呢喃呢，对你说爱你们一兆年。那咱们下个故事见，拜拜，咱们下期再见喽。